是你们的好朋友小鹿姐姐。一段时间以来呢，陪娃写作业的段子层出不穷，其中有一个是这样讲的，成语远交近攻如何解释呢？妈妈回答说，在陪娃写作业的过程当中呢，如果离得远的话还可以交流，离得近的话就忍不住想攻击。另外一位爸爸说呢，世界上最难的事情不是创业，而是陪娃写作业。那么看来呢，这件事情啊，成为亲子陪伴当中绕不过去的一个话题。在各个家庭当中，陪娃写作业有哪些啼笑皆非的事情呢？哭笑不得的爸爸妈妈是如何与孩子在这件事情上斗智斗勇的呢？今天呢，我们就有请来博士妈妈一家，跟我们一起聊一聊陪娃写作业。大家可以看到，在我的手中呢，拿到的就是我的一位好朋友，他陪娃写作业的神器。他说，十几年过去了，弹性依旧，陪娃写作业真的会有这么多的困难吗？今天呢，我们就和大家好好的来聊一聊陪娃写作业的那些事儿。也欢迎大家下载央视频，关注快乐大巴号，和我们一起来玩云端游戏幸运抽奖，互动留言，别忘了在留言区跟我们分享您陪娃写作业的经历。首先呢，为各位来介绍一下坐在我身边的两位嘉宾，著名心理专家黄征博士，欢迎您。大家好，我是黄征博士。陪娃写作业啊，是一项技术活，要本着授人以鱼的态度，既要有效引导，又不过度参与。在这个过程当中要做得好，家长必须得了解点儿童心理学的知识。说的没错。那么接下来呢，为各位介绍一下我的同事，少儿频道节目主持人霍小雷，欢迎。大家好，我是刚刚在家陪娃写完作业就来录制快乐大巴的你们的好朋友毛毛虫哥哥霍小雷。今天为各位请到的这位特邀嘉宾会是谁呢？他又有哪些陪娃写作业的经历呢？让我们掌声欢迎今天的特邀嘉宾出场。有请著名二胡演奏家陈军。大家好，我是陈军。说起陪娃写作业，我瞬间呢就想起了一个词儿，叫陪娃练二胡。那其实呢，家长遇到的问题啊都是一样的，只不过呢它作用的那个客体不同而已。所以呢，今天呢我想和大家分享一下我陪女儿练琴时候的那一点点心得。我们都知道哈，二胡呢是用手指来演奏的，大拇指、食指和中指，其实在我们日常的生活中呢，这三个手指头是经常沿用的。那剩下的这个无名指和小指呢，实际上它就是一个辅助功能，但是在乐器演奏中，所有的指头它的功能性是一样的，它所承接的音符的完成度是一致的。因此在孩子练习的时候，这样的一种演奏的难度呢，仿佛就像在黑暗中去摸索光明一样。因此孩子在练习的时候碰到困难以后，他一定就会打退堂鼓，对于我们人来讲是正常的。其实我有一个自己的小办法，就是
谢谢，欢迎欢迎您来到我们节目当中。没错，陪娃练琴同样是陪娃写作业，最重要的是耐心。对。好，谢谢，有请嘉宾席落座。和妹妹做一下自我介绍好不好？好的，大家好，我叫白心墨，今年8岁了。大家好，我叫白心冉，今年4岁。哦，欢迎你们。那个心墨的小名叫什么？我的小名叫甜心。那妹妹呢？叫什么心呢？雨心。啊，雨心，哎呀，太可爱了。那今天啊，咱们就聊一聊妈妈怎么陪你写作业的，行不行？好的，看妹妹都替你紧张了。你现在几年级啊？3年级。3年级哦，那妈妈是怎么陪你写作业的呢？妈妈就是之前就是坐在我旁边陪我写作业，然后我算数之前算得特别慢，然后我妈妈就说：“你怎么算得这么慢呀？20以内的加减法，1年级的小朋友都会做了。”啊，那妈妈这么说的时候，你什么心情啊？我没有心情。没有心情。没有心情。我们家有一根戒尺，也是啪啪的拍。是这样的吗？是，哎，比那个还粗还长。这么长，然后上面印着3字经。对对对，是专门的戒尺。传统文化。是一个木头的，特别长，这么长。看看，各家都有各家陪孩子写作业的神器，是不是？嗯，对。那妈妈给讲一讲吧，这个陪心墨写作业的时候都发生了什么好玩的事情。他刚刚上小学之前，我动画片里都这样的，不分开，对不对？对，娃娃那个娃娃动画片里都是这样的。我们家这个老二就是特别特别逗，只要我跟他姐姐做作业的时候一发火，他就会特别萌的过来，妈妈，我会算。然后有一次就是妈妈刚陪我写完作业，然后妈妈特别生气的从我的写字台旁边走出去，然后我妹妹就说：“妈妈。”又说他了吧，然后我就特别生气，然后我妈就说：“二宝，你别总添乱，行不行？”我妹妹总是，就是我妈一出去，然后她就继续给我妈讨气儿，然后我妈就更生气。是吗？你经常干这样的事儿啊？嗯，我不是经常，是有的时候就这样。我听说呢，咱们家这个写作业呀，还有一个海拔的飙升，是这样吗？这个可能是。别的家庭应该是没有遇到过的，没法遇到的，没法遇到，独一无二的，属于你们家的。我就去玉龙雪山，我算数算得特别慢，然后爸爸有一个方法让我学会，可我怎么都学不会那个方法。一开始也是妈妈陪我，然后妈妈生气了，然后爸爸就说：“妈，没事儿，你先回去，我带着甜心写。”然后过了没一会儿，我妈就停。这么简单题，你傻呀，还会做？然后我妈就生气，因为那个是玉龙雪山，海拔有4000多米高。然后我妈就把一个氧气瓶放爸爸身边了，说：“老公啊，慢点说，别缺氧了。”生气的时候，我爸爸是我们中唯一一个不怎么会缺氧的，上玉龙雪山都没啥事儿的，结果陪我写作业就缺氧了。哎呦天哪，这个陪娃写作业的杀伤力有多大，大家肯定就有所了解了。
当时是去干什么去了呢？就是跑那么老远试一下高海拔的时候写作业，看看会不会有什么灵感，是吗？那应该是2018年前年的时候，有一次那个有那个流星雨，然后我们觉着带孩子可以赶上这个时节了，去看看这个开个眼界，我们一起飞到这个丽江去看的这个流星雨，然后我们就在那儿一起学习嘛，学习的过程中就发生了这个趣事。这刚才我的女儿也给大家讲了，就是这个过程。就刚刚小鹿姐姐问到我们那个问题，说为什么出去玩然后还要带孩子写作业？包括我觉得对孩子学习习惯的养成，她自己也说现在写作业已经完全可以自主了，而且完成得非常好。其实孩子身上也有很多我们所做不到的事情，对不对？来，请我说一说自己还有哪些其他的本领，爸爸妈妈他们做不了。我还可以下腰，然后我还新学了舞蹈动作，他们肯定。哎，好，说到这个下腰舞蹈动作，你展示完，爸爸就展示。哎，老公，看你的了啊，来。哎呦，又下腰，哎呦，哎呀，这是后桥是吧？爸爸可以开始表演了，来吧，爸爸请。这个，爸爸现在缺氧吗？不缺。啊，不缺氧，那就好。来，这个我缺腰啊。来吧，还是不行，真不行，真不行，是不是？好，爸爸服输了，有没有其他的？换一个简单一点。加油呀，加油呀，一起加油呀，看天看地，我的妈呀！爸爸，这个简单，这个简单，来，带我一下行吗？好的。加油呀，加油呀，一起加油呀，看天看地，我的妈呀！好，现在呢，你们不带了，因为我觉得这么简单的动作嘛，爸爸自己来做，来，自己做，爸爸加油啊！来，你给我们唱一下呗。那个唱可以，来，预备，起。加油呀，加油呀，加油呀！看天看地，我的妈呀！过关不过关呀？跟他们小班做的一样，现在。跟小班。爸爸祝贺你，你已经能上小班了，来祝贺祝贺祝贺，特别好特别好。还有什么是你和妹妹比较擅长，爸爸也不擅长的？比如我们两个去坐矿山车，然后有那么老高的那个水滑梯，过山车，然后我爸爸妈妈都不敢，我就带我妹妹冲上去，然后过了一会儿，然后我们就滑下去，然后出去找他们了，他们都不敢。这个我听着我都有点这个晕呢、啊。哎，这样现场呢一学习就知道，看似简单的东西并不简单，对不对？对对。好，我们听听我们四位嘉宾怎么看。那么我不知道我们的几位嘉宾对于这种互换角色的这种做法是不是特别的赞同？对呀，所有的事情哈都是会者不难，难者不会。有的时候呢，换位思考特别的重要。常常呢，我们在陪玩写作业的时候，就是对标三件事情。第一呢，对标我自己的原来对自己的模糊的记忆和体验，觉得哎，我小时候数学特别行，就这么点东西吧，你怎么不会？但是呢，我们其实一年级哈也是经过漫长的学习训练，尝试错误之后才学会的。第二个呢，是我们常常会跟别人家的娃对标，对，常常看人家啊表现特别好的这一个部分，感觉呢自己的娃还有差距，那这也是对孩子呢不太公平的这样的一个判断。第三个方面，有的时候我们还跟自己内心的繁忙、紧张、焦虑的体验对标，就希望孩子能够在特别有限的时间之内达到一个良好的一个标准，然后我就可以忙我下边的工作和生活的事情了。可是这一些呢，都不符合孩子成长发展的规律。爸爸学舞蹈这事儿吧，特别的有价值，为什么呢？我相信爸爸如果不是因为孩子，他这辈子也不会当着我们的面，当着这么多人去表演这样的一个东西。只有孩子能够给你一次回归到童年的机会。所以其实有些时候并不是说我们在教育孩子，或者我们就给他很多的方向，其实反过来孩子呢让我们找到了那种专气若婴回到童年的那样的一种借口。其实我们呢看似是好好我是陪你玩，实际上我们内心也有这样的一个快乐点。今天呢，其实在开口的时候啊，妹妹说了，今天别让姐姐光说这个，我今天也是想来说几句的。现在我们把时间交给你，来畅快的说2分钟。其实我有的时候上课题
特别难啊，我就使劲在做做。谁还没写过作业呀？然后我和妈妈就有很用心，让人家输一个。对你那作业可难了，一点不比姐姐简单。有一次妈妈带着我写作业，妈妈。我写着写着不会写呀，然后妈妈就生气了。嗯，为什么生气呀？我的能力也是很低的。哎呀太谦虚了，跟谁比觉得能力有点低呢？我就感觉这个能力啊就太短了。对，太短了是吧？啊，不够用的哈。嗯，有的时候呢妈妈陪姐姐写作业，我就在那玩，然后有的时候妈妈生气了就出来了，我就看着她，我就惊讶的感觉看着她。为什么是惊讶的？你应该习惯了呀。不是，那时候我是这样的，大气儿不敢出的那种，这样的感觉。然后你不光看着，你好像还那个说过点什么。姐姐说你老拱火。平时一般是这样的，但是我不是总这样。对，一天就拱火一次。哎，你说说姐姐带你写作业吧，因为她平时看姐姐上网课，嗯，然后她就着急。他就跟姐姐旁边一起上，但是上时间长了他就听不懂，就求着我说：“妈妈，你给我也买一点网课吧。”然后买一点网课，然后就给他也买了一点小朋友的什么思维课什么，他就上。妈妈不在的时候，然后姐姐就跟我在那，就在那。我后面那个家长课堂的时候，我姐姐就帮我妈上，就帮我妈。姐姐都当你的家长了，是不是？对。嗯，姐姐好不好？好。嗯，爱姐姐嘛。爱，太可爱了。我们把掌声送给妹妹，说得太好了，棒棒的。那我知道妈妈其实呢就是在陪女儿的过程当中自己呢也跟孩子一起学习，是吧？对，是的。就是因为啊有的时候我不太理解啊，说这东西很简单啊，你为什么不会？就是弹琴那音阶哆来咪发嗦拉西哆，你为什么老卡壳啊？这时候呢我就想，那我跟她一起去体验一下吧。所以我就在自己工作之余的时间也练了一下钢琴。嗯，他考几级我就考几级。嗯，后来才发现他在练琴的时候我就不跟他吼了，因为我练的还没人家好呢。因为他从小学马术，我觉得这很简单的事儿啊，那上面他驮着你跑呗。我说妈妈，确实我带他跑不起来，我弄不动他。然后我约了他的教练，骑了同样的一匹马，我坐上以后说，教练你别动，我能下去吗？就这个状态。所以说我们只有在跟他同步学习的时候，才能真正的去了解，去体会他到底遇到了什么样的困难。也是一位跟孩子这个共同体验共同成长的家长。刚刚嘉宾老师说的这三个对标其实在身上都发生过，特别第一条，总是觉得我当时怎么怎么样，我当时怎么怎么样。后来就爸爸经常跟我谈这个问题，他说每个年代的人不一样，每个人也不一样，所以说永远不要用自己的过去去对标自己的孩子，即使他是你生的。所以说出现任何问题，我们在孩子面前的要求标准是一致的。嗯，保持统一性。对对对对对。我们小雷的女儿呢马上就要上学了，那你作业有个痛苦经历的人一句鼓励的话好不好？或者出出招也可以。
其实所有的事情，如果我们要对它有兴趣，一定是情绪是快乐的。所以我希望每位家长不仅好好思考如何陪娃写作业，还要思考如何陪娃快乐的写作业。你能陪娃写作业的时间很短，今天的陪就是为了明天的不陪。当他已经开始成长，不需要你陪的时候，你每次进去送个水果、送个水的时候，你都要敲一敲门，他才让你坐在他的身边。所以好好珍惜今天的点点滴滴，真的，一切过往皆美好。谢谢，谢谢新墨一家来到快乐大巴，谢谢你们。好，那现在我们要把快乐大巴的专属礼物送给姐妹俩，感谢来到快乐大巴。大家可以下载央视频关注快乐大巴号，边看节目边参与我们的直播活动，让我们一起快乐云游。换个角度看节目，快乐大巴更精彩，请大家拿起手机下载央视频 APP， 搜索并关注快乐大巴视频号，成为我们的粉丝，更多精彩等着你，全家一起乐翻天。赶快来预约直播吧，一起抓盲盒，丰富多彩的礼物让你爱不释手。云端面试，选拔场外视频连线的家庭，赶快来报名吧，让我们一起快乐云游，在云端嗨起来。现在呢，就让我们一起进入今天轻松的游戏环节——快乐云游。快乐云游呢，是我们专门为在央视频快乐大巴号当中参加我们短视频征集活动、参与直播连线互动的家庭而准备的现场游戏环节。那么，让我们一起来连线今天的幸运家庭。好，欢迎两个家庭，欢迎你们来到快乐大巴，欢迎。我们先分别做一下自我介绍吧，先请四口之家来。大家好，我叫陈思杰，我今年8岁了，这是我的妈妈，这是我的爸爸，这是我的姐姐。姐姐做一下自我介绍，叫什么名字？啊，我叫陈静颖。那就是小杰和小颖，对不对？欢迎你们，你们的家是在哪个城市呢？重庆。重庆。重庆渝北区。好，我们再请这边的三口之家做一下介绍。大家好，我叫妞妞，最快上小学了。这是我爸，我怎么觉得是相反的呢？你的小名叫什么呀？马丁。好，那两组家庭做好准备啊，我们的游戏马上就要开始了。一共呢是有3个任务，完成好的家庭呢会得到快乐大巴送出的专属礼物，另外一组家庭呢也会得到我们为大家送上的一份精美的礼物。请听第一个游戏，请在30秒钟之内迅速找到家中带有你名字的物品，计时开始，行动起来吧。你名字的作品，要我想的话就是各种证件了。在学校肯定有学生证，还有什么？那上学的时候所有的书和本儿。对，还有那个水壶上面应该有小朋友。对，幼儿园的小朋友那个衣服上会绣名字。对，还有什么公交卡这一类的。哇，奖杯，哎，这个好。时间到。好，我们看到马丁一家呢已经找好了，那小杰和小颖呢也就位。我们现在要清点一下有多少样。好，先请马丁来给我们展示一下，我们帮你数一数。一个钱字盒，一个身份证，两个，我的铅笔盒，三个，四个，还有我的笔，5个。那个笔上有名字吗？这铅笔盒里边的橡皮上有他的名字。好，这边是6样。好，那我们请那个小杰、小颖一起来数一数，找到几样。我的奖杯。哦。我的奖状。2个。还有我的作业。几份作业呀？这是2份吧？一个是作业，一个是作卷子。那算4个。4个。好，没了。好，那么马丁一家是6样。那小杰呢和小颖呢是找到4样。非常不错，来给你们鼓鼓掌，加油啊。动作都挺快的。好了，下面呢第二个游戏是什么内容呢？请找到妈妈陪你写作业时候用到的东西，30秒计时开始。看马丁。马丁这边的速度是相当的快啊。对。哎呦，还有衣架，哎呦，扇子，锅
棍子，各种棍子。时间到，这一回呢，我们先请这个姐弟俩来介绍一下，你们找到了多少样妈妈陪你写作业时候用的。我看这桌子上怎么还有拖鞋呢？跳绳。跳绳怎么用啊？因为他有时调皮嘛，不想做作业的时候，我就喜欢用跳绳打他。好，第二样。插棍。这不晾衣杆吗？你写作业妈妈用它做什么？还是打。行，明白了。第三个。拖鞋还是打。小杰，你拿的这是一个衣件，这个我是不是不用问作用了？啊，衣件明白，还是打啊？行行，明白了。筷子被打，问打还是打？这个扇子，这个把子还是打？啊，我还说这个挺好。哎呦，写作业妈妈给扇一扇，重庆这个温度很高啊，火炉。结果说这边把子，第二了吧？哎、啊，爸爸，您拿的这是什么呀？拖把，拿一下就打。哦哦，还是打。哎呦，这个有点像金箍棒状的拖把。八样好像是八样，八样是吧？嗯。马丁，你找到了什么？这个纸巾。纸巾啊，擦汗用的。不是，纸巾擦鼻涕的。是哭的时候擦鼻涕的吗？对，因为他学习的时候，有的时候他自己对自己的要求和他实际的水平，他达不到他的那个要求，所以他就会很着急，然后就自己跟自己较劲。他可能就是对自己有要求吧，所以他可能就是学着学着就哭了，但不是特别痛苦的那种哭，是觉得自己，哎，我怎么不行啊？我一定要，再给他弄一遍，达到我的标准，然后就哭了，特别好强。好，第二样。第二样，茶杯、茶壶。啊，这不是茶杯吗？讲的口干舌燥了，你多喝点水。哦，第三样呢？小学生必备古诗80首。还有吗 ？iPad， 一些这种线上课程，所以这个也是必备的这个工具了。还有手机。嗯，五样。有事儿的时候看看。哎呀，这是什么？我学习的时候，我妈在旁边锻炼。一共是六样，是不是？六样。现在双方家庭打成了12-12，都找到了12件物品，还有最后一轮。对，嗯，最后一轮啊，请找到爸爸陪写作业时候的必备物品。哎呀，这个好找。爸爸陪写作业的时候。其实我现在特别好奇，就是镜头里面就是空的时候，他们在这个镜头后面干什么？对，这个时候是我最好奇的。对，我觉得这个时候特别好玩，只要发布完任务，哗一下没了，人都散开了啊。好了，时间到。马丁一家这样吧，爸爸来说吧。这捡到这个纸，就好多现在东西，它没有这个想象力，你就得给它创造出来，捡一个图形啊。说剪一个方块啊，就是怎么剪，得随时得背着。哦，嗯，给他这个把那个题目具象化了，爸爸得动手剪图形。对，现在画的吸橡皮的先吸，写错的太多了，他就太多，这一吸就都吸走了。呀，这个我都没见过啊。哦，写字的这个书跟本儿。嗯，然后还有这不是他用的吗？对，这个自己先读一遍，然后再给他讲。然后还有这个传家宝，尺子，啊，是从我爷爷辈传下来的。一共是六样，是不是？六样。来，我们那个小颖、小杰讲一讲。一起做的纸杯，在做布的时候，有时候要喝水啊。这铅笔刀。嗯，铅笔刀。必用。哎，两样。这墨水，做作业的。还有吗？风扇，还有那个手机、电脑，有时候陪他做作业的时候，我也
我也做我的工，做我的事啊。哦，那个扇子是给他扇的，还是也像妈妈那个扇把有点别的用啊？两用的。陶个本，他老是心算，有时也要请错。还有吗？就是这两个。哎呀，他们也是六样，是吧？对。好了，三轮游戏呢，这个结束了。从找到的物品里呢，其实呢，我们是能够看出呢各家写作业的时候那个情景，我觉得这画面感很丰富。那最后的结果怎么样呢，金豆哥哥？最后的结果呢是经过了三轮的较量之后呢，他们打成了平局，都可以获得我们快乐大巴的专属机器人偶。祝贺你们！谢谢参与我们的节目，谢谢你们。谢谢。今天呢，我们的主题是陪娃写作业，感谢新墨一家跟我们分享了他们在陪娃写作业、陪娃成长过程当中非常暖心同时记忆深刻的那些片段和瞬间。陪娃写作业呢，需要的是智慧、耐心和方法。在这个过程当中呢，无论是孩子还是家长，都会获得很大的收益。下面呢，我们一起来听一听新墨的妈妈写给宝贝的一封家书。写给女儿们的家书。姑娘们，还记得你们出生时妈妈对你们说的第一句话吗？我相信你们听得见，也一定听得懂。那是一句祝福，愿你们永远做一个善良、漂亮、快乐、健康、宽容、大气的姑娘。经常有人问我们，说你们觉得父母的意义是什么？我会说，为了孩子更好的离开。没错，人生路漫漫，能够真正陪伴你们的时间太短，所以在这有限的时间里，爸爸妈妈更多的会愿意鼓励支持你们自己多去尝试，无论成功与失败，都会在你们的成长之路上留下印记。而我们呢，会在你们赢得鲜花和掌声的时候，为你们准备好漂亮的礼服、精致的庆功宴，也会在你们伤心失意的时候，为你们准备好浴缸里的泡澡水和温暖的小床。姑娘们，对于你们的要求和期待，爸爸妈妈从不愿意用优秀、乖巧这样的字眼。我们希望能够给予你们的是一颗能接纳自己的内心和包容别人的胸怀。姑娘们，美好的未来正向你们铺展开来，尽情奔跑吧。任何时候，只要你们想停下回头，爸爸妈妈都在凝望你们。只要你们想转身回家，爸爸妈妈都张开双臂欢迎你们。这一生，我们只愿你们永远能做那个善良、漂亮、快乐、健康、宽容、大气的姑娘。祝福你们，我们爱你们，爱你们的爸爸妈妈。谢谢爸爸妈妈写给女儿们的这封家书。每一次听到爸爸妈妈为孩子们朗读家书的时候呢，我总是呢心头感觉到特别的温暖。今天我们节目的主题是陪娃写作业，其实呢，这只是孩子成长过程当中的很短暂的一段时光，只是我们跟孩子共同分享的他们成长当中一段难忘的记忆。所以希望所有的爸爸妈妈珍惜这段时光，当你跟孩子一起写作业，火冒三丈、鸡飞狗跳的时候呢，真的可以换个角度，心平气和地对孩子说，宝贝，你慢慢来，就算时光不等你，爸爸妈妈也有耐心和爱心在你的背后静静地等着你长大，静待花开。谢谢大家来到快乐大巴，下期节目再见。Hello， 大家好，我是江麒麟，爱惜粮食不浪费，勤俭节约好美德。今天我要跟大家一起购物自带购物袋，外出就餐时按需取餐，人走盘光，剩菜打包。
大家好，我是演员周琪琪。爱惜粮食不浪费，勤俭节约好美德。今天我要跟大家一起外出就餐时量度点餐，剩菜打包不浪费，一粥一饭当思来之不易。